师傅，就是有的同修就是讲的这个病吧，叫疑病症，就是老是怀疑自己哪里有了疾病，像这种情况，他这是属于灵性病还是属于还是哪方面的原因啊？就是叫疑病症。这个这个疑心生暗鬼啊，中国有句话叫疑心生暗鬼，你要知道你不疑心的话鬼不出来，你一疑心鬼就出来了，实际上真的是这样。你看啊，有些人啊疑心自己身体这个不好那个不好，这地方就真的不好了。有的人说我怀疑家里有灵性，灵性就来了，这个你还不懂啊，啊对不对啊？啊，这个东西叫什么，你疑心了之后鬼就知道了，鬼知道了他就来了，因为你已经讲到他了他就来了，明白了吗？哦，举个简单例子，你经常怀疑自己的老公在外面有女人，对不对啊？那么然后呢，你人家没有的，你就天天看啊看啊看，你看到他跟单位里同事有一次怎么样，你就跟他吵，吵到最后对方同情他了，对方觉得你老婆怎么这样啊，那慢慢慢慢人家真的跟他好起来了，就是你自己生出来的鬼呀、哦、不要开玩笑啊。哦，那是我用干您的解释，就是我们一定要多想正能量的东西，那些负能量的东西不要去想，如果你去想的话直接会给你招惹来，是这样吗？啊，对呀、啊、当然会招惹是非啊，是非也是招惹来的呀，你去越想是非、嗯、是非就来了呀，你不想是非，是非不就没了吗？嗯，举个简单例子、哦、那是我就是你年轻人谈恋爱也是的呀，你越想越想嘛，他就来找你了呀，你不想了拜拜了嘛，人家不来找你了呀，不一样啊。哦，那师傅，那这种疑病症就是实际就是真正的心理疾病，而心理疾病焦虑招惹到了焦虑，焦虑症啊，疑惑疑惑疑心病啊，这些都是属于忧郁症当中一种，忧郁症它包括很多种啊。你看了你看了师傅的那个文章了吗？心理学的文章了。哦哦，我看了，他们在发了。啊，你看看，师傅就是从、嗯、因为有些人我要想说服他的话，你说宗教他不相信，你从心理学科学方面来讲，他就相信，所以我就从科学角度给他分析，就是这样的。一个人的疑心病实际上就是由于心中的焦虑不安。怀疑冷漠再加上自己心理的变态啊，对人的怀疑嫉妒各种肮脏的东西交织在一起所产生的一种啊自己心中对人家的怀疑症，所以这种呢，这种其实就是一种对自己不信任，怀疑人家就是不信任自己啊，你明白了吗？哦，师傅，是不是刚才您说的还是我们内心的人的贪嗔痴慢疑啊？无主。对呀、啊，菩萨们早就讲了，就是贪心啊。这一个人就是嗔心太重，恨心太重，痴慢疑嘛，就是怀疑人家呀。你去看哪一个人不怀疑人家？现在的人怀疑起来更厉害。你举个简单例子，我叫你要去试试看这个人怀疑不怀疑，你去看好了，你一个人跟你讲得很开心的，你突然之间跟边上那个人假装摇摇耳朵，你看他接下来马上对你态度不好了，嗯，是啊，他就觉得你在讲他了，哦，明白了明白了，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